花开花落自有时，缘去缘来总有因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翠花的秘密》订婚宴。我拿着捧花，暖如春水一样望着我面前的男人，他单膝跪地，正准备给我戴上戒指。苗小姐真漂亮呀，就是看着有点营养不良。我从身后感觉到了一阵白眼，可能是我男朋友的那位女性朋友吧。不知名女人哼声一笑，要不是她缠着马维，哪里会娶她这种女人？还有人应声，就是她也配。我早就懒得理会这些声音了。戒指还没戴上，突然有一个女人冲上台来，抱着马维就是一顿哭。维，是我呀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我是萧晴啊。萧晴是马维的青梅竹马，在订婚宴上带着一个孩子冲上来抱着马维，那个孩子还喊马维爸爸。一时之间我僵在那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台下一下子就乱成了一锅粥，我就知道他是插足者。看，现在正是带孩子找上门了吧？马维的大衣磕着瓜子，瓜子皮吐了一地，一脸不屑地看着我。还不等我开口说话，萧晴一把将我手里的捧花打飞，跟着指着我就开始大哭。为什么要带走维，留下我们母子二人？你好狠心啊，姐姐！更让我没想到的是，我的准婆婆竟然搂过那个孩子，也开始哭。孩子，你们母子受苦了呀！来，跟奶奶回家。他们三个人抱成一团，我脸色白得跟纸一样。好一个大团圆画面，当真是母慈子孝，泪湿了眼眶。萧晴早就听说过这个女人，马维的青梅竹马，也是他的初恋。就是因为当初他们分手那段时间，一直是我陪在马维身边。后来我们在一起了，我喜欢马维，喜欢到一次一次的骗自己，这就是我爱了5年的男人。他无动于衷地站在那，任由手中的戒指盒掉在地上。我轻笑一声，端起酒杯，对着马维一饮而尽。祝你们百年好合。马维按了按太阳穴，语气淡淡的，目光落在萧晴身上，满眼的心疼。那种深情，我从来没见过。这么多年了，他对我还是没变过的冷漠。哪怕是现在，马维在我身后，几分钟之后才缓缓地说出来：“对不起。”我背对着他，这次没有回头。我也是时候该走了。在更衣室换衣服的时候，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这段感情苍白的坚持，突然在这一瞬间烟消云散了。刚把礼服换下来，马维突然进来，他递给了我一张银行卡。小燕，对不起。他还带着孩子，我不能。我没心思听他说这么多，打断道。所以今天改和萧晴了，是吧？他从身后望着镜子里的我，顿后点头，很正式。我把头发散下来，背上背包，准备离开。可以，推门之际，手腕却突然被人抓住，好像我的一句可以，在他的意料之外。我觉得没什么好说的，5年，连让他心疼都做不到。既然如此，就放开彼此，何必再互相折磨？况且，他心爱的人已经回来了，追逐过了，也该放手了。我拿着手机给我姐打电话，还没出门就被扇了一巴掌。你这个贱人！我被打得不知所措。打我的不是别人，是马维的妈妈。我就知道，当初要不是你勾引我儿子，他怎么会和小晴分手，要和你在一起？我沉默着，把面前打了我一巴掌的老太婆推开。最好看看那是不是你亲孙子。他妈妈咬牙，似乎气不过，伸过来的手被我一把打开。还有刚才马维偷偷放在我口袋里的银行卡，一并被丢了出去。这点钱拿着买块好地，免得以后死了没地方去。我头也没回的径直走出去。没料到的是，马维竟然追了出来，硬是要把这张银行卡塞给我。我轻蔑地笑了，风将我的头发轻轻吹起。不需要。马维望着我，
似乎不满意我这句话。你住在旧城区，那里的房租也不便宜，这里够你30年房租了。好笑，要不是那时候为了你，我会住在老破小里，真是太好笑了。这么多年，我以为他只是对我不太了解，没想到在他眼里我真的很穷，是我不常回家里的别墅，给他造成穷困潦倒的错觉。电话那边传来我姐姐的回应，我这时候才听见。我接起电话，姐，司机到哪里了？电话那边，张叔说他马上就到，一辆玫瑰金色帕拉梅拉，车牌 XXXXX， 知道了。我顺着喷泉往出走，张叔看见我就开始打双闪，我径直地拉开车门，马维以为我精神不正常了，看见豪车就往上去。我知道你受刺激了，你别这样，我带你去医院。我实在不知道马维这是唱哪出。张叔，他发癫。张叔下车把马维挡在车门外。先生，别挡路。我在马维惊愕不解的目光中离开。我让张叔把我送回出租屋。回到家后，我拿出手机给我姐发微信：姐，婚不结了，我下周去找你。很快就收到了我姐的回复，我下周回去。此刻，网络上关于我和马氏集团大公子在订婚宴上的消息传得沸沸扬扬，还有人用手机录来的视频，铺天盖地的恶意剪辑和网络喷子如雨后春笋。我姐应该也看到了，她一下子就炸了，当晚上直接买了机票飞回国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迷迷糊糊取外卖，还没来得及关上门，萧晴就出现在我家门口，像个泼妇一样，指着我破口大骂：苗烟，贱种！我手里的粥被他打翻，烫得我一激灵。萧晴，你没病吧？我想关门，他卡在门口，不让我关。你为什么还在纠缠马维？该不会他以为马维给我转账是我揪着他不放他才给我的吧？有病！萧晴看着我气不打一处来。几秒对视过后，我挨了一巴掌。怎么，都分手了，还想着勾引有妇之夫？你个不要脸的小狐狸精！几百万打发不了你，还想要多少？我瞬间清醒，抄起杯子里的水对着萧晴就泼了过去。好笑，也就你稀罕着几百万而已。被泼水的萧晴更加暴躁，直接伸手要再打我一巴掌，结果被刚好赶来的我姐拦住，并且顺手挨了我姐一巴掌。苗寒死死地抓着萧晴，你也不看看你打的是谁，瞎了你的狗眼了。他对着萧晴又是一巴掌，然后把我搂到自己身边来。苗寒个子很高，由于小时候怕挨欺负，学过一些散打技巧。这些年虽然从商，但是健身从没落下，空余之间经常去练拳击。刚才打萧晴的时候，又用了10×10的力道，2巴掌下去，直接打得萧晴两眼发黑。我的妹妹，你也敢动？寡不敌众的萧晴捂着通红的脸，还在叫嚣：你们2个泼妇等着，我把你们全都拍下来，我要报警。似乎又想起了什么，马氏集团不会饶了你们的，然后灰溜溜地跑了，跑到楼下还不忘了站在单元门口拍照。你去啊，谁在乎？苗岩手里端着粥，对着门口喊下去。我姐告诉我，吃饭要紧，别饿坏了身体。贱人，早晚要他还回来。我姐是看到那个订婚宴上的视频，连夜飞回来的。我心里又是一阵感动，只有我姐，不管遇到什么事，都会第一时间站在我面前保护我、挺我。经历了这些，我也算是看透了，搞钱才是正经事。姐，我帮着你一起打理公司吧。苗寒揉揉她，满眼心疼。好，你说什么都依你。但是他知道他这个妹妹要强，转言又道：不过我也要看看你的实力，毕竟几个亿、几10个亿的可不是闹着玩的。
我姐说下周公司会有一个新的商业洽谈，要是我能谈下来，就去公司做他助手。我点点头。当时我喜欢马维喜欢的过分，为了和马维在一起，不惜和我姐大吵一架。现在想想，真是太不懂事了。几天后，姐，你看我穿这件红色的合适还是黑色的合适？我笑吟吟地站在镜子前，挑选着一会要去谈生意穿的衣服。黑色吧。我姐说着，又给我配上了一个精致的手包。原本就气质出挑的我，现在在美丽动人的基础上又增加了几分妩媚。打扮完自己，我拿出项目合同看了一遍，唇角一颤：“姐，你确定你不是在坑妹？姐，这个地皮你不是从2年前就开始谈吗？怎么？”苗涵笑了一下：“这不是没谈下来吗？就留给你了。你要是谈下来，这块风水宝地可就是你的了。”我顿时语塞，怎么有种即将入坑的感觉呢？不是，行，不愧是我的好姐姐，我单独整一行夸夸你。经历了一番思想风暴后，我终于把人约出来。刚到饭店门口，就接到了马维的电话。他说我有一些证件还在他那里，叫我过去拿。我心里知道那是一些可有可无的证件，所以也就没在意。我说不去了，马维却叫我不要挂电话。还有一点，你的首饰我不方便整理的，女士内衣之类的，虽然有些尴尬，不过他都这么说了。我想着反正去饭店也要路过他家，就顺路过去了。刚到门口，马维的表姐就对我从上扫到下，跟个扫描仪一样，目光定在我的那颗黑天鹅胸针上。哟，原来是苗小姐来了，才跟我们家维维分手，就对别人投怀送抱，穿得这么奢靡，为了骗这黑天鹅的胸针，和人睡了不少次吧？我无语的笑笑。啊，胸针是高定的30万，不值钱的。我又向前走了2步，音调上挑，难不成这么点钱，你都要靠和别人睡觉来换？马维表姐手里的苹果都没吃完，生气地摔进垃圾桶里，龇牙咧嘴地走了。懒得和她一般见识，我自顾自地收拾完，准备离开之际，马维过来叫住我：“嫣嫣，苗涵是你姐姐。”她停顿了一下，我表示无语：“不是我姐姐，难道是你姐姐？”她跟着我都走出来：“你现在还住在出租屋吗？”我极其不耐烦：“不在。”路过花园的时候，看见萧晴正在带她的孩子玩，还听到一些嚼舌根的话。要不是看在孩子，马维也不能让萧晴进家门。是啊，这几年在身边陪着少爷的一直都是苗小姐，从来没见过什么萧晴。孩子是不是少爷的都说不准。别这么说，也许少爷和萧晴是真的呢。多好的一个小姑娘，在订婚宴上被那样说，以后可怎么见人呀？怎么就不能见人了？真的是，我光明磊落的，随他们怎么说，反正迟早要还的。现在我没空想这么多以前的破事，赶紧搞钱才是正经事。晚上7点多，我在酒店的高定餐厅等着人来谈项目。没等一会儿，张叔就来了。我俩正吃得开心，想问问关于这块地和这2年的问题，结果张叔和我说，等下会有人过来和我谈。没过多久，一个看起来年纪和我差不多大的男孩子推门而入。张叔把他叫过来说：“嫣嫣，这是谢飞，谢氏集团2公子，国内地区总部负责人。”他又看了看我，冲向谢飞：“这是苗嫣，韩总的妹妹。”谢飞目光落在我身上，微微点了一下头，脸上挂着淡淡的笑意，活像一只小狐狸。还是这么漂亮，学姐。我惊讶的目光收不回来，望着谢飞半天没能说出来一句话。这不是我大学的时候资助过的那个男孩子吗？他是谢氏集团2公子，绯闻女友飞满天那个谢家老二。
谢老二上学需资助，谢谢。不过我的话卡在这里。他似乎看出了我的疑惑，然而现在不是问的时候，于是主动解释道：当年确实有些难言之隐。不过真的很感谢你，学姐。谢飞伸手接过我手里的包，就像当时大学的时候我递给他零食袋那样，特别顺手，小心翼翼地放在一边。张叔愣了一下，有些惊讶，原来是旧相识。我暂时收起疑惑和不解，礼貌地微笑后，对着谢飞点点头。面对着原来买个面包都犹豫半天的谢飞，现在看他还有点不适用，这咋就一下成谢家老二了呢？谢飞很自然地对着我和张叔敬了一口酒，笑嘻嘻道：认识，她是我学姐，以前念书的时候我没钱。说着靠近张叔的耳边，摆出一副做悄悄话的姿势，是学姐包养我哦。我咀嚼牛排的嘴停下来，实在听不下去，眼睛眯成一条缝。你悄悄话说的真的很大声，然后拜托，谁包养你了？谢飞说话一向半真半假的，但是这句话属实给张叔整懵了。我尴尬地补充道：是资助，公益资助的那种。这种情况，张叔也不太好说什么。谢飞性格难以捉摸，现在碰见我又是这种关系，他不打算继续插手，打算让我们两个自己来解决地域问题。我跟谢飞是校友，我跟他同届，大学的时候听学生会说谢飞就是个问题学生，性子古怪，脾气也不太好，可偏偏成绩还特别好，总是拿系第一。要不是风评不好，学校打算直接让他直博的。那时候为了追马维，总是等他打球打到很晚。有一次回家的路上遇到一些混混，还是谢飞跳出来帮我解的围。我觉得他也没有校学生会传的那么坏，之后我们并没有太多交集。有一次我在校生活部公益助学金那栏看到他，状态上写的是休学，我有些惊讶。现在大学只要不奸淫掠盗、杀人放火，基本不会停学的。而且他成绩这么好，对学校而言，商业价值很大。我想不通，经过小道消息的打听，才知道是他没钱交学费了。学金融对普通家庭来说，费用确实不算低。我不忍心帮过我的人就这么休学，然后偷偷向学校匿名为他提供助学金。后来我发现学校会偷偷扣掉一部分我捐赠的钱，没办法，我只能打听他的地址，偷偷补给他。就这样一直持续到我毕业，直到他大三去实习，我们失去了联系，钱没再寄成功出去过，四处打听不到他的消息。一段时间后，我看到毕业名册上有他的名字，我也就放心的没再去管了。但是我怎么也没想到，再次见面的时候，他变成了谢家老二。突然有一瞬间，我还有点佩服他这个公子哥，能吃这么多苦。我有些失神，谢飞和张叔的酒杯端过来，我才反应过来。你在想什么呢，学姐？他似笑非笑的碰了一下我手中的高脚杯。没什么，来张叔，碰一杯。我回过神，举起手中的酒杯，谢飞也笑嘻嘻地迎上来。没什么就好，不然你这么盯着我看，别人家还以为你看上我了，是吧，张叔？张叔意味深长地笑一下。谢总还是这么幽默风趣。又顿了顿咽咽，听说你放弃和马氏集团联姻了，韩总还挺开心的，说你终于能跟他回公司了。我神色黯淡下来，并不是很愿意听到马氏集团这几个字，我也该回去帮他分担分担了。张叔示意谢飞把项目书合起来。小时候见你可爱的像个小丸子，如今都常常亭亭玉立的大姑娘了，马家没有这个福气，那小子配不上你。张叔属于是看着我长大的，以前姐姐不常回来的时候，国内的事情张叔帮了我挺多忙，
马维的事情，他多少也知道些。谢飞的目光短暂地在我身上驻足几秒，想说些什么，又没张口。但其实现在听到马维的名字，对我来说也没什么触动，就当是一个教我学会看人的过客罢了。接下来我们又喝了几杯，然后开始谈商街的问题。谢家的企业在全球都出名，虽说我姐姐这几年在商业也位列精英，可跟谢家产业比起来，还是不能相提并论。谢飞现在笑嘻嘻的样子，虽然说和上学的时候没什么两样，可是能在高手云集的商界站住脚，绝对不简单。也怪我上学的时候一把心思扑在马维身上，没研究过谢飞，只把他学弟，顶多偶尔时候聊聊天，吃个饭，本来信心满满的，现在底气没有那么足了。又是一番推杯换盏，一筹莫展之际，谢飞突然说：“学姐，你真的很想要那块商街？那块地地理位置很好，很适合开发。”我抬起头，对上他有些狡猾的眼睛。这样啊？谢飞稍稍歪头，似乎是思索了一番，轻轻的长嗯。学姐喜欢的话，我当然让步。我没听错吧？有条件的。他骨果然另有所想。什么条件？可能是酒喝多了头晕，我竟把条件给开出去了。一旁的张叔早已经迷迷糊糊，而谢飞还没事人一样，游刃有余。谢飞腼腆地笑了一下，和我订婚。我水果举到面前，僵在嘴边，得含糊过去。他只是在开玩笑，订婚就相当于有老婆了。我也不让气氛尴尬要失去自由的男儿身了。学弟，他没想到我会和他绕圈圈，可能想着调戏我，我会拒绝他，然后商圈的事情就算了。但是我偏不，我可是来搞钱的。我眯起眼睛看他，手叠在下巴上，认真的。谢飞的语调沉下来，声音没有刚才那么轻佻。塞翁失马焉知非福，总是要娶老婆的，早失晚失都一样。谢飞先把张叔送回去，之后送我回我姐那里。临走之前还把合同和项目书给了我，叫我先拿着研究，给苗涵回去交差。订婚的事情顺便好好想一想。拿到合同之后，我就和我姐一直在看项目合作，研究商街的问题。不愧是我妹妹。我姐对我竖起了一个大拇指，行了行了，我又不是3岁小孩子了。我拿出手机，看到有很多条未读消息。我姐和我说，公司还有一些事情需要她处理，要出去一趟。她提起手包，准备出门的时候，突然问了我一句：“那天谈商街的事情，是谁和你谈的？”我如实回答：“谢飞。”啊，正在系鞋带的苗涵一个踉跄。谢家老二。是啊，他还跟我开玩笑，问我要不要和他订婚，老不正经了。哈哈，我有一搭没一搭地回着我姐，然而下一秒他直接愣住了。我有些奇怪地抬头，怎么了？苗涵的声音沉下来，恢复平常。没什么，防着点他就行。然后他就推门走了。我觉得姐姐可能不知道我资助过她吧，反正合同已经到手了，管他那么多。明晚有空吗？出来看看街场。微信对话框上弹出谢飞的红点小猫探头 JPG。 我问他干嘛，他说谈合作，实地考察。一定要晚上吗？说实话，我有些不太想去，想回去练琴。晚上商业街的流量好些。谢飞几乎秒回，也是。我回复了一个捂脸哭的表情，表示无奈的认同。OK， 约好了，明晚8点我来接你。8点，好晚。我正想说太晚的话就改天吧，结果字还没发出去，就连续收了谢飞好几条消息，不许反悔，不然是小狗。说好了的，学姐晚安好梦。这一连串几个消息直接把我干没电。男人就是矫情，
自从和马维分手后，我觉得我心情越发的好，事业也蒸蒸日上，就连皮肤都变好了。晚上，我坐在镜子前化妆，准备赴约，要出门吗？嫣嫣，姐姐把桃子塞给我，去商街看看，观察一下晚上的人流量和消费人群。苗涵点点头，觉得有些道理。看了看窗外，她觉得有些晚。你自己去吗？我涂完唇釉，啵了一下嘴，还有谢飞，怕我姐不放心，又补充道：“我有分寸，姐你放心吧。”我下楼，正好看见谢飞靠在我家大门墙上，似乎来了有一会儿了，手里转动着车钥匙。走吧，他先我一步拉开副驾驶的车门。路上，我问了谢飞一些关于上学时候的事情。谢飞和我说，上大学的时候家里出了事情，他和家里闹掰了，挺严重的，几乎断绝往来，所以穷得叮当响。毕业那年家里又出事了，不得已又回来接手公司。谢飞说，本来想混日子的，那就可惜了。我勾了勾唇，有什么可惜的？我觉得给你当司机也不错。他短暂地侧过脸，笑了一下。喂喂，给我当司机就混日子啊？这么幽默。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在试探我什么，就顺着他的话说，我大二考的驾照，你花的钱可不是该给你当司机吗，学姐？老铁没毛病。没一会儿我们就到了，谢飞叫我先上来，他去停车，然后我就碰见了萧晴，后面还跟着马维。一看见我，萧晴比我姐见到我都热情。苗嫣姐你也来逛街呀？刚被甩了，心里不好受也正常。我回给她一个无敌假的假笑。别叫我姐，我还没生孩子呢。萧晴说，哎呀，会有人跟你生的，别急，这里的东西可贵了，你不要报复性消费呀。我 TM， 谢谢你呀。还好吧？你准备买点什么呀？我扫了一眼四周，建设和地理位置都不错。萧晴看了一眼后面关车后备箱的马维，我们家老马，带我来买点珠宝首饰什么的，什么施华洛世奇、纪梵希之类的。说实话，我有些语塞。行，那你买吧。我刚准备进到商场里面，马维突然身后拽住我的胳膊，嫣嫣，你最近在哪住啊？过得还好吗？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马维的声音听起来还有些温柔。然而我并没有什么心告诉他，大家不是都生活在地球上。他噎了一下，苗嫣，对不起，我还是希望你能收下我的一点补偿，让我心里好受些。说着就给我手里塞东西，别当着萧晴的面恶心我。我没接他的东西，你心里好不好受关我啥事？我只知道你现在在这挺碍眼。马维还想塞，萧晴有些看不下去了。给你面子你也不要啊，苗嫣。怎么，这地方是你家开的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。是啊，我家开的。你家开不起吗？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。顺便提醒你一下，这里不卖施华洛世奇和纪梵希，不赚钱。萧晴直接表情管理失控。你有病吧？失心疯？我看你是得了臆想症了。说罢扯着马维就往里面走。然而马维不太情愿。苗嫣，你别跟小晴一般见，她不懂这些，想多了。真没有。不是，这俩人怎么磨叽呢？马维一把把我扯住。这些钱你拿着。萧晴虽然很生气，但是扭不过马维。是啊，我老公给你钱叫你拿着看病呢。我想甩开马维的手，他却死死抓住不放。你再不拿开，我叫人了。我努力抽着手，马维却更加用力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你没事吧？可以看出来，萧晴也没料到马维还有这么一出，脸都要绿了，那表情活要吃了我。爪子拿开。不知什么时候，谢飞从我身后出来，语气阴森森的，一用力直接把马维的手甩开。
他挡在我面前，我看不见他的表情，听声音好像挺生气的。马维，带着你女人滚回去看病，有病就隔离。谢飞比马维高了一个头，马维看他的时候还得抬头。萧晴显然对谢飞的出现感到意外，虽说他蠢，但还没到这种地步，也知道现在该闭嘴。他知道现在站在苗烟面前的男人不好惹。马维揉了一下太阳穴，没有理会谢飞，竟然转头问我：新凯子，就这么饥渴？可真有你的！苗烟，我看到谢飞肩膀微微颤抖，还没等我开口，谢飞上去对着马维就是一勾拳。你那嘴是粪坑，到处喷粪。马维显然被这突如其来的一拳打得猝不及防，好一会才抬起头，擦掉嘴角上的血。谢飞，你以为你恢复谢二的身份，我就会怕你？好笑，不说话能憋死你吗？他突然冷笑吗？你应该感谢我现在的身份和你的头不是个螺丝，不然分分钟给你拧下来。我见过谢飞一个人单挑一群小混混的样子，可马维没见过。我想拉住他，别打了，倒不是因为别的，不然这对狗男女讹我钱怎么办？谢飞，别生气了，正事要紧。我给他使眼色。好，这么乖。谢飞丢给了马维一个算你走运的眼神。我扶着他的胳膊放下来，走进了商场，留狗男女二人独自在风中凌乱。进了商场，我找到一个角落拉他过来，和他说再打下去，小心萧晴碰瓷。没想到谢飞笑了，这么快就知道心疼家里钱的钱了。我扶额，这时候就别调戏人了行不？你手没事吧？我想拿起他的手来，他却不给我拿，小孩子脾气。谢飞坦诚：是啊，学姐。我扯他，他也不走，我好无奈。你要干嘛？谢飞把脸别过去，声音不大。你抱我一下。我眨眨眼，他可能以为我没听清，又说了一遍：这和业务有关系吗？显然谢飞并没有听进去这句话。他都摸你手了。然后他居然摆出一副委屈脸，卖萌可耻，摸了好几下，还气鼓鼓的。我扯不动这个1米8几的男人，叹了口气。上学的时候他赚了钱，有时候会带我吃顿好吃的什么的，想想还觉得挺可爱的，拿你没办法。我轻轻地抱了一下他，谢飞身上混着一股很熟悉的青草香和很淡很淡的烟丝味。好了，走吧。我好像突然明白了姐姐为什么叫我防着点她了。我和谢飞在广场里转了几圈，晚上商场里面以年轻人居多，除了外围的地方有一些大妈跳广场舞，到时候可以考虑圈一块地出来给大妈们跳舞。回到家的时候已经很晚了，谢飞把我送到家门口，我都要开车门走了。他突然开口：学姐，能问你一个私人问题吗？你问。谢飞握着方向盘的胳膊伸到的笔直。你当年到底喜欢马维什么？脸。他突然把我拽回来，向来笑吟吟的脸上多了几分严肃。我被他按在车座里，微妙的蜷缩着。我没脸吗？你指哪种脸？回来之后，我和我姐寒暄了几句，就回了房间，躺在床上，越想越不对劲。谢飞好奇怪。微信上好久没联系的高中闺蜜突然诈尸语音条，宋安安发来消息：你和马维分手了。我说分了。我和安安说别提他了，傻逼男人只会影响我赚钱的速度。我问你记不记得我大三资助过的一个小男生？安安说记得呀，你当时还说这么优秀，要是你弟弟就好了，又好看又认学。我揉了揉太阳穴，把谢飞的身份告诉他，又把最近和他蛋合作的事情也转述给了安安。安安对他的身份表示大为震撼，并且让我抱紧大腿。我和他说这个不重要，
他和马维之间好像有很深的过节。安安不假思索：“情敌关系呗。”我眼角一抽：“情敌？你的意思是说谢飞看上我了？”安安语气镇定，似乎猜到了一样。有什么奇怪的？只有你这棵铁树感觉不出来。好不容易开一次花，还走了眼。我给他解释，我和谢飞只是合作关系，最多就是我上学的时候资助过他，他感激我。那他有没有说过什么更奇怪的话？隔着屏幕都感觉到安安的白眼了。他和我说：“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”说完这句话的时候，我突然觉得这不像一个形容词短语，更像一个主谓结构。5分钟之后，我收到了一连串的白眼和一封邀请函。安安，这几天我正好要开展会，你们来捧捧场，地点金色活动中心。我意会，然后我就把电子邀请函转给了谢飞，附赠消息：有空的话来捧捧场。我很快就收到了谢飞的回复，一个大大的 OK 和红心。宋安安在国内也是比较小众、有名气的设计师，她的服装、珠宝设计和绘画都是一流的。每次办展会都会吸引不少商圈有名有姓的大佬来看，甚至拍走。自那天之后，我就着手在项目上，不知不觉就到了展会这一天，正好赶上立秋，天气凉爽。我到场的时候，发现已经去了很多人。我穿着安安给我设计的礼服，就这一个手稿，他研究了1个学期。当时手稿一出的时候，学校有很多有钱人家的女孩子都想要安安设计这件衣服给他们。安安拒绝了他们，说这是独一无二的，且已经找到了属于他的缪斯，以至于到现在市面上还流传着不少山寨版本。我正在补妆，从镜子里面看见安安探出半颗头，奄奄快出来。保安说门外有人找。我捞起头发卷了个低丸子，扎不上去的碎发从脸颊两侧落下，慵懒且优雅。我跟着安安一路有说有笑的，他说带我去接人，哪想走到一半，正巧看着马维领着萧晴也在这里。而且萧晴还特喵地穿着和我一样的礼服，我想加速把她越过去，没想到萧晴倒是冲着迎上来了。安安按住我的手，萧晴手里拿了一把羽毛扇子，展开着挡住嘴，像欧洲早些时候的腐败贵族。没想到苗嫣姐姐也喜欢这件礼服裙，眼光跟我一样好。说完又从上到下打量了一遍。你滚行吗？我不想跟萧晴多说什么，总觉得在浪费舌头。谁知她竟拦住我，嗲声嗲气地说：“这衣服可是独一无二，知名设计师宋安安小姐设计的，我老公花了好大的力气才搞到。据说市面上流传了好多赝品，你这件……”他没说下去，白了我一眼。马维一直站在他身边没讲话，目光也很奇怪，怎么我身上这件看上去像赝品吗？马维突然从萧晴的臂弯中把手抽出来：“小晴，苗嫣家里只有姐妹俩相依为命，你别总说话这么刻薄。”萧晴似乎有点气不过，但又无可奈何。知道了。我无语，什么叫相依为命？我们看上去很凄惨悲催吗？一边商业假笑，一边继续往前走。萧晴怎么看我怎么不顺眼，毕竟2个女人怎么能穿着同样的礼服在一个会场里面？苗嫣，你知道这个衣服是什么牌子吗？我顺着他的话借坡下驴，莫非你知道？安安都没和我说过，你还能知道？他用那种看智障的眼神看着我。这可是设计师与古驰联名最新款礼服裙 ，Only One。安安在一旁憋笑，感觉都要憋出内伤了。先不说这件衣服是他当时做完实体直接穿我身上，他自己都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接过这种合作。安安用一种非常惊讶的语气问：“哇，
那他还有没有什么别的联名啊？萧晴不假思索，当然，我就有很多香奈儿、圣罗兰都有他的联名。你可真有品味。安安把脸背过去，这个女的真是绝了。马维把萧晴拉到身后去，对着安安补充：以后苗烟要是遇到了什么困难，你就和我说，毕竟我对不他。也劝他别总买一些奇奇怪怪的衣服，穿点大牌子，迪奥、LV 什么的。说着递了一张名片给安安：我们是专业的，我们不会笑，除非忍不住。安安实在是忍不住，抓着我的手开始蹲着笑，笑了能有1分钟，有点像一只大白鹅，花枝乱颤。之后他站起来走到我面前：对不起，刚才实在是太好笑了。萧晴花容失色，惊呆的样子。哪里好笑了？安安把名片丢进垃圾桶里，恢复冷艳的面孔。有几个点我要说一下。他背过脸去，实在没眼看萧晴身上的赝品。第一，苗烟身上这件裙子是没有标签品牌的，因为这件礼服是第一手裁，原品精致版，裙子边用的是黑天鹅羽毛纺织的线。萧晴笑意逐渐消失，神色一僵，还想争辩：你凭什么这么说？我顺势接过安安的话，继续说：第二，宋安安小姐从来没和这些牌子合作过，更没出过什么联名。萧晴的帘子的快跟茄子一样，似乎是被拆穿后还想挣扎。你凭什么这样说？安安上前一步，目光一沉。因为第三，我就是宋安安，宋家在商业的名气并不低，只是安安对商场上这些看得极其清淡。作为宋家的小女儿，从小她就倾注于创作，在设计这方面很少露面。作品展出的时候，她也不会直接和买家打交道，根基不稳的马家根本就没有机会接触到宋安安本人。一番说辞下来，萧晴刚才的锐气全无，僵在原地像个鄙人。马维还想从身后拉住我的手，而我已经走远了。安安，你不是说有人找我？人呢？我俩走到大堂门口，并没有人。谢飞呀，他不在。安安扒着门框，也觉得疑惑。我正准备拿出微信问问谢飞在哪，是不是找错楼层了，就听见那边保安大声呵斥的声音：别打了，马公子。安安和我互相对视一眼，默契地提着裙子循声赶去。定睛一看，是马维和谢飞。什么情况？我问旁边的保安。保安冲我抬抬下巴：姑奶奶，我哪敢问。马维扯着谢飞的领带：要不是你苗烟会突然对我那么冷淡，是什么时候的事？谢飞半低着头，任凭马维扯着他的领子。别给马家抹黑。马维仍然7个不服8个不忿，走到谢飞耳边挑衅：我告诉你小兔崽子，就算我把苗烟甩了，她也是我的玩剩下的女人，我玩剩下的。他马维基德这一巴掌，我重重地扇在他脸上，嘴角都渗出了血。认识马维这么多年，这是我第一次下这么重的手。从我认识他开始，心生爱慕，放弃身份，一心追随，一心想着这世界这么苦，我要偏心一些，把所有的糖都留给他。可是他回给我的是无边无尽的痛苦，连张糖纸都没有。但我仍然义无反顾地飞蛾扑火，直到萧晴带着他儿子常出现的那一天，我再也感动不了我自己。我低着头，拳头死死地攥着。一巴掌下去之后，我低头咬着唇。谢飞摸摸我的头：嫣嫣。他不说话还好，一说话我眼泪直接流出来。谢飞深吸一口气，抬了一下头。3秒后，通的一声，马维人直接出现在展厅的垃圾箱旁边，不知道飞出去多远。萧晴一边哭一边求谢飞住手，不过谢飞实际上也只踢了这一脚。
最后120急救车把马维拉走了。大概过了半个小时之后，现场秩序才恢复正常。安安和我到贵宾席坐下，我其实还好，就是感觉谢飞气得不轻。我微微侧脸看他，眼眶都红了。现在你知道他的心意了吧？我手机弹出安安的消息，知道了。谢飞会不会被抓起来呀？叹气 ，JPG， 我有些担心，心疼了。安安歪头，那就以身相许呗。你要不要看看自己在说什么？我目光停留在谢飞身上，这是我第一次这么仔细地看他。他动了一下，大概是发现有人在盯着他，他立马把头抬起来，看见是我，又笑嘻嘻的。学姐别看，毁容了。目光赤诚又热烈，我盯着他，他也盯着我。脑海突然炸出一个想法，这么多年来，对马维应该是我自己的执念，在追逐他的过程中感动自己，迷失自己，好像从来都没有好好停下来，看见过眼前人。一瞬间，脑容量好像突然就不够用了。学姐，谢飞疑惑，没什么，下周6有时间去商街吗？我笑笑，有啊有啊。谢飞话音刚落，就听见他的小助手说：“飞总，下周6晚上不是有个商谈？”谢飞挤了挤眼睛，无奈的白眼飞出2米远，回头狠狠地瞪了小助手一眼：“怎么话那么多呢？给人家小男生吓一跳。”他记错了，我没在作声，只是眯着眼睛笑，好像好久没有这么开心了。从展会回去后，就开始帮姐姐忙公司的事情，花了几天摸清了套路和一些细节。谢飞也帮了我不少忙，除了帮我忙，他还在追我，就是我姐每次见了他都要他赶紧走。谢飞也从来都没不开心过，每次都嘻嘻哈哈的，在我面前从来没有公司总裁的架子。嫣嫣，帮我出个差。很急，正在我准备出门赴谢飞约的时候，我姐突然打电话给我，好端端的，这么急的吗？我疑惑，急呀，机票订好了，位置市中心塔。我按了按太阳穴，很不想爽约，对不起了谢飞，姐命难违啊。我心里还挺难过的。我姐有急事找我，明天回来我找你，然后一路奔向机场。到机场的时候，谢飞给我回微信，没事，还有一张摆好了吃的照片，呜呜呜，全是我爱吃的。对不起了好吃的们，对不起了谢飞。下了飞机，我匆匆赶去，才发现中心塔也没什么人。走到大厅里，才发现一个睡眼惺忪的保安，我叫他带我找路。走到一半，我感觉不对劲，这么大个楼，就你一个人守。保安小哥也不隐瞒，保安都是一个人值夜的。我步伐慢下来，那还是挺辛苦的。不辛苦，他憨笑2声。闲聊之余，已经被他带到一个玻璃大门前，就是这了女士。我回头发现人已经走了，推门进去，打不开灯，我要开始烦了。大老远过来，这叫什么事？我打开手机，准备给我姐发消息，姐，没人。起身之际，突然两眼一黑，苗涵手机上接到消息，看到苗嫣说没人，急忙打了电话，发现没人接，该死，出事了。苗涵赶紧拨通谢飞的电话，小飞，你接到嫣嫣没有？谢飞皱眉，扔下手里的领带，急忙往玻璃房走。我刚带他上来，现在在换衣服，他和我说没人，我打电话也没人接。谢飞慌了，走到门口，拉开电闸，破门而入，屋子里空无一人，只有散落在地上的几颗糖。就在20分钟前，我被绑架了，现在被堵住嘴，叫不出声，手脚被五花大绑，像一只烤乳猪。还有一个女人用刀在我脸上抹来抹去，嘴里还振振有词：苗嫣，你何德何能，让谢飞挂念你这么多年？
他把我的脸用双手捏出坑，恶狠狠地盯着我，姿色平平，不过就是3层眼皮的桃花眼，真不知道你给谢飞下了什么药。当年我和你一起申请给他助学，他选择你，没有选择我。你告诉我，为什么？他对我似吼非吼，嗓子还有些沙哑。你说话呀，你告诉我呀，你说，大姐，你堵着我嘴，我怎么说呀？那女人发疯一样摇晃我的身体，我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。过来几分钟，她终于意识到我嘴被堵住，说不了话。她把布从我嘴里抽出来，摔在地上。好大的怨气！谁能告诉我这是什么情况？姐妹，我们有话好好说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好好说，谢飞都要娶你了，还好好说，这都什么跟什么呀？女人神色阴沉下来，声音发颤。我努力让自己镇定下来。你别激动，你现在是不是很想见他？他不出声了，借着一点灯光，我看到他在哭。说实在，我理解他这种心情。我尝试着安抚他，毕竟一刀下去，小命就没了。我带着凳子一点点地蹭过去。你听我说完话，再杀我也不迟。他把放在我脖子上的刀拿下来，临终遗言。我也不知道跟他说些啥，脑子一发热，把我和马维的事情给他讲了一遍。你是傻逼吗？不是，谢飞怎么会看上你这种傻逼女人？我没说话，手心里已经出了一把汗。刚才我讲故事的时候声情并茂，已经摁了门口的低声警铃。再过几秒后，整栋楼都会报警。警报响起来的那一刻，他整个人发疯一样向我冲过来。随着玻璃门炸裂的声音，我顺势往后面一倒，将凳子摔断，背着几根木条，拔腿就跑。燕燕快跑！是谢飞。他领着我跑到一个拐角处，才停下来。谢飞帮我把身上的绳子解开，捡了一根稍微大一点的木条。保安是你？我看着他这张脸，脑子里突然反应过来。我抓着他，惊魂未定。他把我抱在怀里，我能感觉到他也在抖。对不起，本来想给你个惊喜的，都是我不好。我推了推他，发现推不动。对不起。他是在哭吗？我揉了揉他的脑袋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楼下那个站在黑影里的女人还在对我破口大骂：苗烟，你这个贱人！然后他就被上楼的警察电晕带走了。我实在是被谢飞乐得上不来气，先后来了2批警察，看着我俩在这里搂搂抱抱，随之而来的还有记者，一顿拍拍拍。你再不起来，明天新闻头条就是谢家公子深夜幽会女子搂搂抱抱，陌生女子疑似绯闻女友。我用力推开他，注视着他的眼睛。他突然正经起来，抓着我的肩膀。此时此刻，我正被他挤在一个角落里。我会澄清，你愿意吗？澄清什么？我看了看他，又看了看楼下那群人。我会澄清，这不是绯闻。心突然被揉了一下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他打横的抱起来。谢飞一路小跑回玻璃房，放下门遮，甩开记者。大厅里洒满了花瓣，中间的餐厅上正是他拍给我的那张找照片。我一路走过去，有一个小房间里干干净净，没有被布置过，桌子上放了几本册子，很厚，我以为是他设计的东西。可以打开看看吗？他有些为难地转过头，应该是不能打开。我转过身去，没注意到手上还带着一节麻绳，刚好把册子碰到地上去。捡起来的时候才发现，每一页纸上画的都是我，另一本上全是戒指的草稿。我愣在原地很久，心悄然动了。和我结婚吧！我一把抱住谢飞，没再开口。转眼，我和谢飞已经在一起1年了。我们2个一心经营企业，同时接手了好多项目。
赚了个盆满钵满。自从我们两个被媒体报道之后，竟然还有人磕起了 CP。有投资商说让我们两个一起去拍个剧，肯定能爆火，被谢飞拒绝了。我想逗逗他，于是问为什么。谢飞瞥了一下眼睛，我不能接受别的男的也叫你老婆。我啧啧，还有人为你吃，为你狂，为你撞大墙呢。他抬起眼皮，拄着脸，懒洋洋道：吃醋了。谢飞这个老六，怎么做到又纯又妖的？后来在商业调查过程中，马维家的公司由于涉嫌非法集资和上市，被停产收购了，他们一家也进了监狱。至于萧晴，包庇罪犯，也是连坐关系。他的儿子被爆出不是马维的，因为没人接手，被送进了孤儿院。安安说我的婚纱将由他亲自设计，戒指的话就不跟谢飞争了。今天还是订婚宴，刚才谢飞聊我聊得不亦乐乎。我姐来的时候春光满面，旁边还带了一个男人，我直接瞳孔地震。谢总，姐，你们信息量有点大，一时不知从何问起。这是谢之。苗寒莞尔，带了几分羞愧。我知道这是谢之，姐，我是你姐夫。沉默了很久的谢之开口，和我握手。谢飞从楼上下来的时候，正好和他哥四目对视，感觉情绪没比我平静多少。我和谢飞对视一眼，给我上。姐，谢之。我把我姐拉过来，谢飞把他哥扯过去，两人小小的眼睛里充满大大的疑惑。姐，不对，苗寒，你这个隐婚隐的你妹妹都不认识了。苗寒一边眯着眼睛笑，一边摆手退后，一副不关我的事的样子。谢之回头望着我姐，两人异口同声。这个问题说来话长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过去终将会过去，但故事已然成故事。您的点赞和订阅就是我更新的动力，期待您给出任何建议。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。